今天我想分享的主题是 How Junior Engineer Can Utilize ChatGPT。我是 Samuel， 然后来自于国泰的网银 APP 团队，然后主要是担任 Java 开发后端的角色。今天的分享大概分成三个部分，一开始我大概会介绍一下 ChatGPT， 简单介绍一下，然后我会举四个就是我在工作中有实际到使用到 ChatGPT 的案例，然后我会总结就是 ChatGPT 对于我工作有带来哪些的效益，这样子。好，首先介绍一下，我相信大家没有用过 ChatGPT 应该也有听过，就是它是去年11月推出的，在这就是推出不到短短一年的时间，就是我相信它应该也产生了许多的话题。同时它也一直是不断更新了它的那个它的一些功能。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用过它，就是比较新的一个功能，就是 plugin。我最近有一个朋友，他就跟我分享说，就是他蛮常使用到，就是他的其中一个 plugin 的一个功能叫 AI PDF。那他为什么会用呢？是因为他最近是在赶论文的阶段，然后教授给他的资料呢，他就直接无脑就先丢给 ChatGPT， 然后请 ChatGPT 帮他分析一下，然后把它转换成比较好吸收的资讯，然后最后来帮助他就是完成论文这样子。那前几天我也有跟我的 PM 聊到说，他也有跟我回馈说，他自己也会用 ChatGPT 来写一些产品的一些文案。总之，我类似的案例真的蛮多的，就是 ChatGPT 真的改变了大家的日常，不管是工作啊，然后我自己也是感受蛮深的，就是在我学习使用 Java 的这三年期间，我经历了就是从没有 ChatGPT 到有，我觉得它出现就是给我带来一个蛮好的学习体验，所以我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身为 Junior， 我是如何使用 ChatGPT 这个工具的。首先，这个第一个例子就是跟 URL 相关的。那我的需求的目标是，我要对一个 string 进行 substring。那我要如何 substring 呢？那我应该就是，我要先找到第一个出现的 splash。那我要把它 splash 前面的那段 string 把它取出来。那我一开始我的第一个想法就是，我会去用 index 去找 splash 第一个出现的 splash， 然后判断说它到底有没有真的出现，如果有的话，那我就对这个 string 进行 substring。那其实我当下就是直觉的反应是说，是否有就是我因为脑袋印象中好像有一个比较好的解法。那当时突然就是失忆了，就想不到这个解法。那实际上这个解法就是用 Java 的原生的 Spring， 就是把根据 Splash 然后去分成好几个矩阵，然后我去取第一个就可以完成，我就可以省略不需要用到 if 这么麻烦。OK， 那我当下也没有什么想法，那就直接先丢给 Google， 就是把刚刚的那些关键字啊、substring 啊、index of if 就直接丢给他，然后我翻遍了就是所有的 state overflow 相关的问题，但是就没有找到就是我想要的类似的解答。所以后来我就转而看看就是 ChatGPT 能不能帮助我，就是给我一些提示。那我就直接把刚刚那段很长的那个什么 if 啊，那个 index of 就直接全部丢给他。接着然后我再给他一点提示，因为我当下不确定说这个一行的用法到底是 Java 原生的还是要 import 某一个套件，所以我就丢给他两个关键字，第一个是叫做tricky， 然后第二个就是叫 import， 那就是很幸运的，就是刚好他有回应到我的 tricky 这个关键字，然后有顺利引导到我想到有 spring 这个用法。那最后我也去 check 一下我们家的那个 code base， 的确这个用法是存在的，然后也是，所以我就因此而确认说这个解法是可行的。第二个案例是，其实也是跟 URL 相关的。那这个案例是这样的：一开始我会先判断说，它是不是这段文字是不是含有 handshake，
那如果含有的话，那我就那个返回。那如果没有的话，那我再判断下一个条件是，那个我会第一个我会先要求他要一个大写 M，然后接下来连续4个英文字母，然后再来是连续3个那个任意数字，那英文字母也是任意的英文字母，然后这串也要前后要被 Splash 去把它包起来。那我当时就想说有没有，我其实当时就有点偷懒，就想说我就用星号啊，星号代表英文字母，然后百分比代表数字，然后我想说他可能读取到说我可不可以，我想表达就是我要连续四个跟连续三个，但他看起来似乎就是没有感应到我要的要求，但是他有回应到就是类似看似是一个可行的解法。然后我就把这个他给的解法再进行一点调整，因为星号是代表任意长度嘛，那我就是以大括号4来代表限制它为4，然后大括号3就是限定为三个任意数字。然后我调整完以后，然后我还再进行一个调整，是把就是我只要求要英文大写字母，所以我就把小写 a 到 z 的这段把它去掉，然后我再用 online 的那个正则的工具去进行一些 test，然后也验证出来这个他给的解法是可行的，然后以此来确认对结最终的结果。好，第三个我的经验是就是跟 JUnit 相关，因为当时我是在开发就是 Spring 的一个 Interceptor，然后我的想法是说。因为我记得有那个 unit test 的定义，应该是每个 test 都要独立去运行，就是不会受其他不应该受到其他 test 的影响。那我就想说，那应该是要每个 test 都应该要去重新 new 所有相关的 class。那是否那我当时一开始写法是，我用 before each 然后去把每个去 new，但是我又想到说，理论上应该不需要这样子做，因为它应该每个 test 都是会重新去 new 的。所以我就想要去透过 ChatGPT 来确认这件事情。OK，那我就当时我就把我这段就直接丢给他，我就问他说，就是官方文件到底哪里有说 JUnit 会为每个测试方法去 new 一个新的 class？那他给我回应就是，他就用 JUnit 去做举例，然后给了我一个 parameter 这个关键字。然后我也看到说它是应该是跟 test instance 相关的，然后它的 default 就是 parameter。那我就根据他给我这个 parameter，再回去 Google 去查询我要，然后再去找那个 JUnit 的官方文件到底有没有这段。然后的确，那也顺利引导到我这段，然后也是跟就是它是在 test instance 里面的 part。然后同时间我也确认说它还有其他参数可以调整。就是你可以不一定要真每个都要 new 一个，它你也可以做其他的设定，这样子。OK，那最后一个是这个是跟就是其实也是跟前面类似啊，就是我当时的想法是说，就是当时的需求是我要去 local 去取我的那个银行名称，然后再把这个资讯丢给前端。那因为我又有那个 API 那边也会给我银行名称嘛，然后那我的绝对顺序应该是优先以 local 的银行名称为主。那如果 local 找不到，再去用那个 API 给我回给我的那个银行名称。所以那我当下写的判断是，就是说我会去从 local 的 catch 去 get。那如果 get 不到 null，那就是 else，那就会去取那个。那个 API 回个 else 就拿 else 就是去那个 respond 那个 local 的 catch。那如果是 null 的话，那就再去取那个 API 的。那我当时的想法是说，因为我有判断 null，然后我又有丢 else，那这段事情应该是 optional 可以去把它做优化的，所以我就。想说 ChatGPT 可不可以帮我解决这件事情，所以我就把直接把刚刚那串无脑 if else 就是无脑都丢给他，
然后再给他一个关键字 use optional， 然后他当然他有给我一个回应，就是说正确，就是应该是正确，看起来是像是正确的一个解法。那后来我再去 check 一下，我判断应该是我，就是我其实我给他的提示应该是不够的，因为我自己也发现说我应该 local catch 也要判断他是不是 null， 然后是不是 null 我才能够继续做走接下来的判断，所以我要再根据他给我的就是回应，那我就再多加一次 map 去检查那个 local catch 是不是 null， 最后也透过 test 来验证说这段那个写法是正确的。好，总结以上我所提到的这几个案例，我大概总结出来两个方向，就 ChatGPT 带给我的好处，就首先它可以把我的想法就转换成不管是程式码或是正则这些就是机器读得懂的语言，虽然可能因为我可能会提示的不够好，所以并没有得到一个完美的结果，但是呢，因为它给我的其实是一个可能是一个比较草稿像是草稿一样的答案，但是我可以根据这个答案去快速调整成我自己最重要的答案。那另外一个方向是说，就是同时在刚刚的就是那个 JUnit 的案例里，就是 ChatGPT 可以从就是可能 JUnit 很长的一段官方文件里，他就把那个关键字就是那个 permissive 的那个关键字丢给我，那我可以快速的找到我想要的那段资讯，然后让我把更多精力放在阅读这段资讯上面。总之就是在写程式的路上，这段路上，我其实并没有期望说 ChatGPT 可以一开始就可以丢给我一个最终答案，但我觉得它是一个可以加快我就是找到最终答案的一个加速的一个工具。以上是我今天分享，谢谢大家。